老乡，马上618了，近期问这个电器咱们买啥注意啥的人太多了，吓得我赶紧连滚带爬屁股尿流了，给大家盘点一下今年全网公认质价比高、好使不烧脑的5大家电。第一，咱说冰箱，买的时候啊，认准这3点：一级能效、变频、双循环。不想串味的话啊，在这个净味系统。对了，还有一点哈，就是容量一定得整大的，最好不低于500升，要不逢年过节啊，恁家的冰箱啊指定放不下。可以看一下这俩型号，美的的508和荣升的526，同等价位里少有的双系统加1级净味，论性价比哈，打遍天下无敌手。第二呢，热水器分为电热水器和燃气热水器。燃气热水器想要质价比高，直接整这个美的的 M9R Max， 升级3区水伺服技术，避免中途关水再开那水不是冷就是烫的问题，也避免了媳妇儿撕头皮的问题。不仅如此，它还有3大金认证 TSI 双增压，就算楼层高啊，也不怕水压不够，而且8年整机质保，直接干到报废。电热水器就看这个美的活水 UD Plus， 双单扁筒设计，大功率加热，活水技术可以有效清洁内胆美渣水垢，终身免换稀土镁棒，非常耐用。第三，洗衣机就整滚筒，容量啊也得整大的，至少10公斤起步，2000多啊是主流价位，优中选优，我推荐海尔376，方方面面哈都很优秀。海尔的 FPA 直驱电机，招牌精华洗技术，还有光等离子除菌，全部给你配备上了。如果想整洗烘套装，直接整小天鹅、小五美 3.0， 热泵低温烘干，还有双面屏静音和洗衣机的超微浸泡特质，都是小五美的核心竞争力。5000档的洗烘套装啊，几乎没有对手。第四了，抽烟机这玩意儿啊，带整这个风量大的，最好每分钟25立方米，风压啊不低于1000帕。1000元价位就看华凌 H71 Pro， 顶侧双吸回收质控。要是开放式厨房没事爱整点小爆炒，可以看一下美的 AK7 Pro， 风量可以达到每分钟28立方米，还自带高温蒸汽洗，用个5-6年哈，跟新的一样。第五，空调带整1级能效加电子膨胀阀加双排冷凝器的挂机无脑旋华凌神机2代 Pro， 升级双层超大挡风板和广域送风，性价比直接拉满。贵机就看小米巨省电 Pro，115度大广角风域，出风口面积提升1倍，送风角度更广，距离更远。再见。